吃过鱼香肉丝、鱼香茄子，你一定想不到鱼香豆腐也这么好吃。关键是做法超级简单，便宜还开胃下饭。做这道菜要用嫩豆腐，先切成小丝方块，然后锅里水开，加一勺盐，豆腐放进去焯一下水，这样既能保留口感，豆腐还不易碎。鱼香味的菜必备的3样配菜：青椒、胡萝卜和木耳都切成丝，料头就是泡椒、蒜末和小葱白。再准备半碗水，加2勺生抽、2勺陈醋、半勺老抽、适量的盐、1勺糖、1勺淀粉。这是我做过多次总结的一个鱼香料汁，按照这个比例做出来，保证好吃不翻车。热锅放油，下葱蒜泡椒，炒出香味，再加1勺豆瓣酱，炒出红油，倒入胡萝卜和木耳丝，炒软炒熟，然后倒入青椒，翻炒均匀后倒入豆腐和鱼香料汁，煮1到2分钟后转大火，边推动豆腐边收汁，直到豆腐都均匀地裹上一层芡汁，然后加葱段和明油，美味即成。咸鲜酸甜，滑嫩入味，舀1勺配上米饭，你至少能吃3碗。